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9月12号。这一期啊，咱们聊一聊一线城市牛马的苦日子来了。自从口罩之后啊，我们经常看到媒体报道尤其是这个时候秋收，尤其在河南或者安徽某些农村地区欠发达地区，老头老太太、农村大妈在这个跟收割机赛跑，在收割机下面抢土豆、抢花生、抢黄豆、抢玉米，恐怕大家还记得吧？然后甚至引起网上网友的这个声讨认为这些大妈、这些大爷就像蝗虫一样，对吧？去抢人家种的这个农作物。关于这个，咱们也做过很多节目，这都是对农村不了解的人，就是站着说话不腰疼。风水轮流转谁能想到这一幕居然也会在一线城市，对吧？在北京、在上海也上演了，而且愈演愈烈，而且上演得很清新脱俗。北京、上海的这些白领们把这些把这种行为雅称为港海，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你有想过，在北京的这些白领，他们下班之后，或者是周末，开上他的比亚迪，或者是小米、苏七、路虎，甚至然后去菜市场捡菜吗？而且把这种行为叫内陆港海。今天这个三联生活实验室有一篇报道，叫去新发地捡菜的北京中产有多疯。北漂的周末只分为两派，一派是消费派，践行花钱买体验；另一派主打分逼不花，窝在床上刷短视频，用精神食粮富养自己。但无论你是哪一种，在北京待久了都会自动解锁老太太领鸡蛋般的精神状态，那就是即使不花钱也觉得自己亏了钱。白天去和生汇逛上一圈打卡领周边，晚上去果蔬好试吃，晚间自助。而最近最邪修的北漂过周末法，最近在流行的是把亚洲最大的批发市场新发地爆改成中产打野圣地。以前北京中产都是去新发地批发水果，用长途奔波把高端水果的价格打下来。如今他们开着大路虎远赴新发地，不买只捡，美其名曰内陆港海。过一次周末不仅不花钱，北京还得倒找我几块。大家也知道港海是一个冒险活动也有可能颗粒无收，港海全看运气看天气。但是去新发地捡菜那绝对不会空手而归，那是有保底收益的。凌晨出发，手里握的不是铲子，而是各式各样的塑料袋，眼前没有海浪，只有一地被命运抛弃的彩椒、西红柿、蔬菜、土豆、黄瓜。只要你来，战利品总归能捡一捡，想捡多少丰俭由人。关键有人说北京新发地扔掉的菜说不定比你家附近菜市场卖的菜还要新一些。这个新发地是北京最大的这个蔬菜批发市场。以前来新发地买菜怕买贵了被坑了，现在来根本不买，弯腰捡菜随缘。在他们眼里这不是被扔掉的菜，是掉落的装备，是超级玛丽凭空爆金币。关键是跟平常的这个周末娱乐不同捡菜还有满满的获得感，只赚不亏。有人质疑说捡的菜还不够这个邮费，这种想法就比较这个浅了。如果不来捡菜去秦皇岛港海也得开4小时的车，相比之下新发地的距离简直就是下楼遛弯。一旦把新发地当作主题乐园，时间就不是成本，而是体验的一部分。由于新发地太大还顺便完成了当日的徒步和深蹲指标，就是你捡菜顺便完成了这个身体的锻炼，一举三得还过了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周末，还有获得感，1分钱没花。说如今的新发地像极了北京的求职市场，剩菜不多，人却不少。北京的大妈们也纳闷，怎么突然来了这么多年轻力壮的劳动力？大家看视频90后北漂下班路过批发市场捡菜都能捡点啥？5点下班了，下班捡菜，房贷17000，捡菜更有劲儿，跟我一起出发吧！今天换个新的公交，打算从另一个门进，2站地就直接到了富农门。下午好呀！一到菜市场就发现这里有好多玉米，太好了，正好这2天想吃。挑拣的人还挺多，我也赶紧加入进来。超市这个玉米卖我2块钱一根呢，又挑了一个，首站2个玉米入库，该花花该省省，我把捡的菜带回家。这边还有2箱子西红柿，我挑拣的时候，老板一直在旁边劝我说别捡这些了，在他眼里这些已经坏了，不能要了。这个品相还不错吧？这次我肯定不捡烂点的，不捡开裂的。一共挑了3个，太多了也赶不上它坏的速度。
起身我就看见这一筐筐的小圣女果，老板说这些都不要了。我打开看了看，除了可惜还是可惜啊，我也懒得捡。这你一筐一筐的，哎呀，它其实有好不行。看着这些菜都不乖，咱们换一个阵地，溜了溜了，碰上了一个刷到我抖音的可爱的老板娘，她在这里专做水果的，送了我好多的香蕉，让我下次拿着麻袋来，真的太可爱了，我根本都提不了了，太重了，不如她一个劲儿的往里塞，我一个劲儿的往后撤，看装了这么多，不多回家给孩子吃没事，老乡没事拿着吧。简单寒暄以后，你看我又碰到了啥？这2大捆的蒜苗孤零零的躺在垃圾桶的旁边。这么多我肯定是带不走的，所以我打算抽一些。我正捡呢，一个阿姨也过来了。这外面的好一些，里面的有点弄啊。你拿这一捆，拿这一捆抽。不能放，没事，就吃一顿的。我不拿多，我就拿这么多。拿着吧，吃呢嘛。他给我的，我一个老乡给我的。谢谢，没事。我正好也提着怪沉的。阿姨帮我把蒜苗的叶子都扯了，拿个绳捆起来，装袋。太多了，这里面的车真的非常的多，所以来的店子龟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又让我发现了2、3筐的生菜，这种情况下你一定要去扒了，因为上面的基本上都是叶子，底下的没准就有这种成颗的。但是咱不贪心，我就拿2颗，这种完整的，拿2颗。这品相真的极好啊，是不是？拿2颗。又发现一堆香菜，但是我不爱吃，不要了。又让我发现了2筐柿子，这家店店门已经锁上了，这是让我们自行选购的意思吗？又挑了几个品相比较不错的，一点都没有烂的哦。这个西红柿在超市真的是6、7块钱一斤，我们这儿。我要准备回家了，天已经黑了，看不清楚了。发现地上有一些零散的芹菜，又碰上了一个捡菜搭子。这品相打个 S 差不了吧？这种放不住的，回家一炒直接吃了就完事儿了。回家，拜拜，明天见。今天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你吃吧，下面。婆婆看到这阵仗，直接乐开花了，笑着说：“这几天都不用买菜了，这每天跟开盲盒一样，还挺期待的。”回来把这个芹菜炒了，小西红柿也是好得很，一点都没有裂，也没有烂。这茄子还是昨天捡的，辣椒今天是又收获1根。捡的那几根芹菜，这一顿都没切完。这捡菜啊，确实是挺省钱的。最主要它特别像赶海。又特别像开盲盒，捡菜的过程中有一种获得感和满足感。是一个阿姨给可爱老板娘的香蕉也给小家伙安排上了。今天的菜系盲盒已开，拜拜啦，明天见。现在这个社交媒体上啊，你要搜新发地捡菜，那出来一大堆啊，各种这个 UP 主在上面交流，什么时候去捡，能捡什么样的。这个现在已经变成津津乐道。过去啊，一般形容一个人穷落魄，就说他在那个菜市场捡那个烂菜班子、烂菜叶子吃。现在这个似乎变成一个北漂的时尚，大家不仅不觉得尴尬、羞愧、不好意思，反而觉得这天经地义。果然没有什么比穷更让人恐怖的了。其实每个城市都有自己的隐藏副本。去云南可以捡蘑菇菌子，到景德镇是捡瓷片，而最近北京的中产也找到了属于他们的福利基地新发地，并把新发地变成了内陆赶海主题乐园。这个新发地是北京的菜篮子，亚洲最大的批发市场。如今它不再只属于批发商和摊主，而是成了北漂年轻人3合1周末解压圣地，免费食材盲盒。还有一个就是短视频新赛道。当然去新发地还有周边一些大型的农贸市场捡菜成为一种风气的时候，当这些大城市的白领和大妈大爷们挤在一起在一堆对吧这个被抛弃的菜前仔细的翻找的时候，大家有没有发现他和河南安徽的那些农村的大妈大爷在收割机下捡黄豆捡玉米有什么本质区别呢？北京的这些白领白漂，或许他们几年前也不理解河南的这些农村大妈为什么要在收割机下捡土豆，有的甚至闹出人命。回旋镖来得这么快，现在不用解释了，会有越来越多的人体谅感同身受为什么农村的老头老太太要去捡那个黄豆？你捡一天黄豆能赚多少钱呢？卖不到20块钱。就像这些白领在新发地捡菜，什么叫殊途同归呢？所以当这个北京的北漂，当中产到家附近的这些农贸批发市场，当然不特指新发地其实很多。你看通州有八里桥批发市场，不知道现在还在不在每个区都有大型的农贸市场。当这些北漂中产跑去捡菜，而且也不背着别人，反而还拍视频，还炫耀，风气已经变了，没有什么比穷更让人害怕的事了。从这些报道和现象，
我们得出一个什么结论呢？就是所谓的一线城市，所谓的白领，他们返贫的速度啊，已经远远超过我们的想象。无论啊这些人打着什么旗号，内陆赶海还是娱乐加锻炼身体，都掩盖不了一个事实啊，就是收入下降，消费降级，勒紧裤腰带，能不花钱就不花钱，这是本质。和在城里面找不到工作，返回老家呀，在地里捡玉米、捡黄豆的那些大爷大妈是一个道理。这个就是中产返贫的一个表象，一个特征。在北京，如果你3万一个月，我想你是没有时间啊去新发地捡菜的，也没有那个精力。如果在北京你失业1年了，找不到工作，但是你又不愿意离开北京，那捡菜恐怕是叫顺理成章、合情合理。或者你打一份零工，一个月4、5千、5、6千的，连还按揭贷款都够呛，那去捡菜啊也就不丢人了。所以说啊，这个意味着啊，预示着一线城市苦日子来了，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啊来了。5年前谁会见过在新发地有这么多白领去捡菜？5年后啊，在新发地在菜市场捡菜变成一种时尚。我们总说啊，北京的消费社零数据是不是一个月比一个月差？北京的餐饮业、北京的住宿业是不是从去年前年开始一路下滑？还有上海，北京的餐馆都在关门。这些正好和北京的这些中产白领去新发地捡菜完美的契合。你想，你都已经跑到新发地去捡菜了，那餐馆还能活得下去吗？所以这个什么5星级饭店出来外摆也是迫不得已。上半年经济数据一出来啊，一个被关注的点，一线城市不仅经济增速乏力，而且在消费领域开始落伍。曾经一线城市是中国城市的领头羊，一线城市消费者也是各大商家尽力角逐的市场。今年来看，上半年重庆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反超上海，新晋成为消费第一城。上海第一线等一线城市出了什么问题？实际上这就是经济分化啊。如今这一分化趋势更为明显，这里面有一个道理啊，就是叫春江水暖鸭先知啊。北京、上海作为头部城市，是最先感觉到经济冷暖，而这个越往后啊，2线、3线城市它越反应迟钝，也就是传导到2线、3线城市，它需要时间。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当北漂对吧，回家过年的时候，发现自己家的小县城啊，日子红火，车水马龙是吧？消费旺盛，县城贵妇花钱如流水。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在北京、在上海，他是先感受到这个含义，而这个含义要传到县城，恐怕还要2年。这就会出现一个奇怪的现象，就是北京、上海在那个消费啊在下降，由于它在下降，而那个后面的有的城市啊它没下降，还没来得及降，所以导致啊重庆啊它居然反超北京、上海，就是消费，所以出现这么个情况。从经济增速来看啊，全国经济增速 5.3%， 而领跑者不是一线，烟台以 6.4% 的增速位居30强城市增速第1名。合肥上半年的经济增速在领跑长三角万亿城市，上海如深圳同比增速 5%， 广州更只是有 3.8%。 这就是我说的一线城市它属于的这个叫近水楼台先得月，恢复的时候复苏的时候它也是拔得头筹，抢占先机，衰退的时候它也是第一个衰退。在出口遇阻、投资不旺的情况下，消费成为不少地方提振经济的最后稻草。但是一线城市的消费同样不乐观。按照国家统计局数据，上半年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24万5458亿元，同比增长 5%。 按消费类型分，商品零售额21万7978亿元，增长 5.1%， 餐饮收入2万7480亿元，增长 4.3%。 你看就是餐饮啊拖后腿了， GDP 是 5.1% 嘛，餐饮只有 4.3%， 全国啊。那对比之下北京呢，北京是2025年上半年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6734亿元，同比下降 3.8%。 所以你看到这个数据的时候，你再想一下，这个白领跑到新发地捡菜不花钱，那你说这个消费它能不下降吗？更突出的是餐饮增速啊，北京、上海双双下降。北京市餐饮收入673亿元，这是上半年啊，同比下降 3.6%。上海991亿元，同比下降 2.6%。对比之下，大家熟悉的多数2、3线城市餐饮收入基本都高于全国平均数，长沙、成都、武汉、重庆啊，这个增速都在 5% 以上、6% 以上啊。不少舆论都惊呼一线城市的紧日子来了，衣食住行越来越紧凑。在现实生活
重，似乎也确实如此。如今在一线城市，家庭主妇外出背奢侈品包、穿高级鞋、全装也不再是必须。不少妈妈背上一个帆布包就出门越发流行。现在是背上一个塑料袋啊，各种袋子去菜市场捡菜啊，越来越流行了。对比之下，在各类自媒体中，小地方的人似乎还是很滋润，各类小镇贵妇如县城婆罗门还是继续该买就买。在中产消费者计较山姆选品不如人意的时候，小县城代购山姆生意依旧风生水起，甚至出现专门卖山姆产品的分装超市。这个确实啊，很多3、4线城市啊，没有山姆的地方有这样的需求啊，因为山姆都是家庭装啊，大包装。有些县城啊，这些有头脑的人呢，他就跑到山姆代购，有的是代购，有的是直接拿来分装，把它拆成小包装，从中牟利。问题出在哪里呢？一线城市类似中国经济的金丝雀，他们的反应其实是经济的寒暑表。实际上啊，一线城市、2线城市、3线城市，无论是几线城市，还是县城，还是农村，都是经济的寒暑表。它只是表现的不同步而已。这个含义啊，它总是有个先来后到。实际上现在啊，县域经济今年也不行了。含义啊，已经传到了县城了。经济不好，大家都知道，但是经济不好的含义传递犹如潮水，往往从最为敏锐的地方传递到最不敏感的末梢。所以经济越不发达的地方啊，越是县城，它越是末梢。它本来经济就不是特别发达，都是靠婆罗门撑着。而现在经济含义啊，婆罗门的影响不是特别大，特权阶层啊，他总有办法维持自己的收入。只有出卖时间、出卖身体的牛马，你无计可施啊。但你的时间不值钱的时候，你的收入就下降，对吧？但你没有办法把自己租出去的时候，那你没有收入，那只能捡菜叶子。他说，在北京、上海这样的一线，过去主要优势在于链接海外以及国内，依靠市场吃饭，对于宏观变量最为敏感。这些城市消费主要依靠中产支撑，而这些中产随着房价下跌以及35岁就失业的现象等情况，如今花费都变得小心翼翼。相反，一些3、4线城市，他们对财政收入依赖度更高，也就是转移支付啊，就是国家给他们转移支付，或者叫公务员经济。公务员经济相对稳定嘛，所以他们也是稳定啊。在这些地方，消费往往主要依靠体制内成员，也正因如此，无论市场氛围如何变化，这部分人收入固定，可以继续在社交媒体打卡晒单，似乎时代变化都不能打扰他们岁月静好。这个说法不对啊，这个还是咱们说的，就是含义有先后啊。这些靠财政转移、靠公务员经济的地方一样会受到影响，因为公务员的工资啊也可能发不下来，对吧？现在各个地方已经开始欠薪了，各个地方已经开始对教师编制，对吧？开始压缩，怎么可能还能岁月静好呢？这只是有个时间差。这个文章啊是 FT 中文网经济主编啊写的，叫一线城市的苦日子来了。所以啊，不存在什么岁月静好的地方，只是含义啊在来的路上。所以我在很久以前就说了，如果你现在似乎还很稳定，你没有受到这个含义的影响，那你应该珍惜这段时光，因为这个时光很短暂，稍纵即逝，对吧？每天要把自己的心情记录下来，岁月美好，以便啊，等他失去的时候，你好怀念他。毕竟曾经过好日子啊。但是这一切啊不会长久。当然，在现实中负重前行的人，往往是不会出现在社交媒体热帖上。如果你关注真实事件，哪怕多了解一下邻居朋友，就知道，即使在一线，一个中年人年过40去求职，要求一份交社保的体力工作，也会变得越来越困难。5000工资比比皆是啊，这个我早就说过了。你看这个合肥、南昌、西安、武汉这些2线城市啊，那些写字楼出来的俊男靓女，基本上都是5000一个月，拿到手能拿5000就不错了，发到手还不一定能发到5000，扣掉个税，扣掉社保，恐怕也就4000多块钱，这是大部分人。所以说，那动不动年入几十万的，年入100个 W 的，那都只是在社交媒体上有。北京、上海的社区超市每天工作10小时，一个月轮休4天，往往就是5000起步。幼儿园的保育员阿姨不过3到4千，年薪100万成为过去。实际上，幼儿园的这些老师啊，在北京啊2、3千的比比皆是，有好多人根本就不懂这些啊。
因为幼儿园的老师工资还挺高，幼儿园老师工资就2、3千啊。但是为什么那么低呢？每个幼儿园啊，他就每个班就1、2个老师是那种经验丰富的，干过4、5年的，大部分老师都是那种来实习的。全国各地各个师范学校，什么幼儿教育专业的都是来实习的，实习半年1年的，给他解决住宿，1个月能给他2000，那就已经不错了。大家曾经以为基准点人均1万，只不过存在想象中。按照官方数据啊，上海市2024年工资中位数折算月均8578元，这是上海啊中位数啊，不是人均平均工资，中位数也就是大部分人工资在8578元以下。这个还是加入体制内与外企等高薪单位情况下的数据，也就是说把这个体制内的高薪还有那个外企的都加在里面。所以你要在上海，你1个月拿1万块钱，你已经可以啊昂首挺胸走路啊。北京也一样啊，北京还没有上海高，这才是真相。也正因为啊你月工资只有8000，他才会有人跑到菜市场捡菜啊，白领8000，你说够干什么的？如果要还这个按揭贷款，如果你贷款买的车，对吧？你停车费，小区停车费1个月也4、500，好的恐怕更贵。但北京、上海的写字楼空置率越来越高，对吧？但北京、上海的这些求职机会啊，就业岗位越来越少，越来越多的企业开始裁员，对吧？在北京、上海就业就变得越来越难，保住你的饭碗也越来越难。即便保住了饭碗，你的工资恐怕在下降。比起收入啊，财富缩水是消费乏力的另一核心因素。对于中国居民而言，房子从来不仅仅是居住场所，更是多数家庭最大头的资产。城镇家庭啊，70%的财富在房子上面。对于一线居民来说，高房价是他们财富的底气，也是生活的最后堡垒。如今情况，上海和北京等一线城市房价基本已回到10年前。如果高情商的财经大 V 大概会说跌幅企稳，但真相却是最代表市场价格真相的二手房房价，无论政策如何放松，始终在下坠过程中。这个文章说最近啊，你可能会刷到一些短视频，就是各种中介带客户上门帮业主卖房子的那种。这个咱们也经常看，对吧？我在节目里面也经常插一些这样的视频，这些都是卖房子的中介啊，他拍视频。有的卖着卖着房主就哭了，心痛啊；有的拍着拍着就翻脸了，对吧？不卖了，因为这个砍到大腿根了。你会发现很有趣，以前中介和业主的关系还挺客气，比如给阿姨买杯咖啡，顺手帮忙倒个垃圾。现在完全不是这样了，中介动不动就问业主，你买入价是多少？你要亏钱了，这是灵魂拷问了，对吧？也就直接告诉你，你买这房子你要亏钱了啊，你做好心理准备，你还别想着赚钱。如果觉得不合适，直接就说不行，我不拍了。也就是咱痛快一点，对吧？不要磨叽，你要磨叽咱就别拍了，咱还下一家的，也就是这根本不愁卖家。说现在的中介都很强势，房东很弱势，不是中介强势，而是买家强势，对吧？卖的人太多啊，买房子人少啊，卖房子情况基本上都是亏本的。大家现在也都不得不接受亏钱的预期，价格比自己买的时候都跌了，有些房子跌得特别厉害，首付都跌没了，最后也只能亏本卖啊。只是把首付跌掉，那还算好的啊。各种卖家痛心疾首的视频越来越多，这种短视频当然有表演成分，但是成交价是真的低，房东的报价哪怕亏钱卖，评论基本都觉得高。这种短视频啊，很多都是文案，虽然我们也知道是文案，但是它也是一种叫情绪的表达，对吧？也是当下市场的一个反应，实际上是买家潜在的买家的潜意识的一种表达，都希望价格还要降，对吧？以前是卖方市场，房东更加强势，现在是房东各种弱势。他这个文章说啊，他这么分析的，他说长三角、珠三角这些地方原本是属于中国经济最发达的地方，财政自由度也最高，基本上能够自给自足，但这些地区和外部的联系非常紧密，一旦外部环境发生变化，他们往往首当其冲。他比如在北方经济不好的时候，北京这样的一线有政治优势，可能还会相对稳定，但在南方比如上海、深圳，如果经济增速下滑，反应通常会更快更明显。房子是中国经济以及家庭财富的最佳隐喻，解铃还需系铃人，房价、消费、财富问题看起来是孤立的，其实本质都是经济问题。经济不回暖，很多问题无解。在目前的环境中，多数人能做的只能守好自己的工作和财富，等待下轮经济周期。这就是我们说的保工作啊、
保现金流啊，锻炼身体啊，对吧？你没有个好身体，你怎么能扛到下轮经济周期呢？一线城市的苦日子来了。实际上再配合上啊，这个白领去新发地捡菜，再根据统计局的数字，北京、上海涉林数字，对吧？连月下滑，餐馆倒闭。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一切互相印证，彼此成为注脚？如果大家再结合起啊，上海那些豪宅日光8000万一套的房子，日光，再看看这些白领去捡菜帮子，自娱自乐，对吧？自我安慰，自我麻痹。再想一想啊，现在印尼、尼泊尔发生的这些事情，我们的担忧啊，不是没有道理。一边是海水，一边是火焰。我们经常说啊，我们央行的数据啊，告诉我们银行存款有320多万亿，这是我们的存款啊，中国人的存款。但是啊，中间有一半160万亿啊，是个人储蓄账户，就是咱们居民的，有160万亿。但是这160万亿里面的88%属于2%的人，98%的人只占有12%的个人存款总量。当然这个数字也是推测出来的啊。2024年招商银行发布财富报告，招商银行2.12亿个人储户，占全国成年11.6亿人口的20%，这已经远超抽样调查5%的要求。也就是说，招行这个报告有一定的这个参考性、代表性啊。也就是在银行里面的天量的存款，绝大部分是那2%的人，98%的人只有20万亿，人均不到1万块钱。8月份的 CPI 啊，又跟这个白领去新发地捡菜啊呼应上了。据国家统计局消息，2025年8月份全国居民消费价格同比下降0.4%，就是 CPI 啊，又下降0.4%，下降啊。对吧？我们认为这个2%的增长是叫温和通胀，都希望这样，但是它不仅没有增长，它反而下降0.4%，食品价格下降4.3%，非食品价格上涨0.5%，消费品价格下降1%，服务价格上涨0.5%。1到8月平均全国居民消费价格比上年同期下降0.1%，这就是妥妥的通缩。你说北京的白领都跑到新发地捡菜去了，你这不通缩还能通胀吗？所以说啊，这个如果不能提高韭菜的收入啊，你怎么刺激经济、刺激消费都没用，对吧？刺激完之后会迎来一个更长的疲劳期，而且还养成一个依赖，你不刺激它立马就完蛋。所以说来说去啊，还是一个要发展经济，一个还要兼顾公平啊。既然蛋糕不能增长，那没有办法依靠增长去解决这些矛盾，那就只能通过公平。否则的话啊，当去新发地捡菜的人越来越多，当新发地都已经捡不到菜了，那个时候就难以想象啊，不可想象。好，这期节目啊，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